院长，请蔡提名人，谢谢。麻烦再请蔡被提名人，请。黄委员好。好，欢迎你到立法院来啊，参与这一次的这一个审查会啊。刚刚啊，这个委员的询问啊，你表现得还不错。谢谢。这个该回答就回答，因为很多在这里审查其实是要羞辱你的，还好你没有动怒啊，这个表现得很好。第二个，因为你接下来要当司法院的院长啊，那以后宪法法庭啊，很多会议也要你来主持啊。是的。所以呢，我是建议你啊。接下来包括很多委员的询答，针对很多的个案啊，不用进行评论，因为我们知道宪法法庭，即使宪法法庭在开会啊，也要有公开说明会，也要有言词辩论，是那个都是算蛮冗长的程序，是2造啊，都必须这一个陈述自己的意见，然后这个大法官一一来询问他们的质疑嘛，哈，是，所以用这么短暂的时间，请你针对个案来表态啊，这个并不适合啊，因为如果你针对了个案来表态，那就有是一个大法官，有是一个司法院院长的高度，这个可能建议你要小心啊，谢谢，因为以后你当司法院院长。总不能你这个司法院上班的时候，一堆媒体挡在司法院的门口，问你说：“院长啊，这个上个礼拜有一个案子，昨天有一个案子，这样，那你有什么看法？你还侃侃而谈，这就不对了啊！因为你自己当检察官啊，每一个个案复杂的程序啊，只有这个侦查中跟审判进行中的人啊，这些相关的司法人员。才知道全貌嘛，所以针对这些个别的个案啊，我是建议你啊，因为今天的审查啊，这个李焕英牛鬼蛇神、神仙龙虎豹、好龙霸标啊，专业的不专业的都有啦，就是你要谨守一个司法人员啊，尽可能的不要去评论到个案，谢谢，因为这个很多个案啊，可能也不是你理解的那样啊，这第一个。第二个，请问这个被提名人平常时啊，平常时你有在关心新闻啊、网络啊这些社会关注的案件啊，来看了啊，你通常会跟你的同事讨论、家人讨论、朋友讨论啊，譬如说，我记得国中生杀死他的家人啊，也有这种诈骗被骗得很惨的啦。那也有这一个说他这个精神上是心神耗弱，这些人啊，他们去杀了他们的家人啊，罪该万死。你啊，基本阿北做提名人之前，你遇到这些案子，你通常会怎么讨论你的说法？我很少，几乎没有跟同事讨论案件，就是跟司法案件有关的报道。那如果是在家里看电视的时候。那可能跟太太一起看，可能会聊一下，就这样。好的，你会这个不由自主的说，哎呀，这种的判伤轻啦，这种的哪会当甲交保啦，这种的哪会当都安尼放伊回去啦？你会不会有这种评论？就你单纯只看媒体啊，因为你自己当检察官嘛你也知道这个。检察官对这一个被告或者是嫌疑人执行这个所谓的强制处分的时候，你以为嘛，然后要法官来这个同意嘛，对不对？可是我们外界就外口看新闻啊，看媒体报道啊，看了讲这个安尼，这个法官放伊走安尼袂通，这个检察官若请伊回去，哪会当安尼？这法官、检察官，咱足侪认为对司法没有信心啦，拢是安尼看来了。街头巷尾，大家评论了讲安尼咱这司法安尼袂使，上这遮尔可恶的，若无甲抓起来，搁放伊出去乱蛇。你以后当司法院院长，我把它切成2块
一个是你现在还没当司法院院长，一个是你现在就是以后你是一个司法院院长，你的态度会是什么？我想我态度，因为我自己做过司法工作做了30几年了，可能跟完全没有接触司法的一些朋友，可能对案件的看法观点可能比较不一样。我比较倾向不会立即做判断。那当然在同事之间几乎没有这样子的讨论，因为他们都是法律人，他们很了解。就是就像如同刚委员讲的，对一个案子，除非你有亲身承办过，了解这细节，了解案件的来龙去脉，不然外人其实没有接触的很难评论。好，那你接下来当司法院院长哦，请你可不可以跟大家讲一下，以后啦哦，那些司法的案件，任何一个案子，我讲任何一个案子。你又不会去问这个法官，问这个个庭的说，很多案子社会关注呢，咱这司法拢认定不公呢，一个案办遮侪年，恁敢会当办较紧呢哈？你会不会？你当一个司法院院长哦，这是行政的啊你讲总是会看一下大家各个法院现在审理的状况嘛进度有些拖很久诸如此类，你会不会有这样的积习啦？或者是这样的指导啦，或者是这样的提醒啊？我想在个案上一定不会，就是说我不会去找法官，特别是承办的法官，跟他讲说这个案子要办快一点，这个案子外面有很多民间有很多反应，因为这是在法院体系，这是一个很大的禁忌。就算是院长或他自己的庭长，大概都不会这样讲了。但是如果就一个整体的司法行政政策，那基本上我们会有相关的厅处。那我们也许会做讨论的时候，我们可能会有一些，比如说政策性的研讨或政策性的讨论。那但是不会去跟个案的法官去做提示，这样子。蛮重要的啦这个一定要坚守住。但是因为在你的报告里头，你自己也提到嘛这个人力不足啦，人力不足是。那所以呢，你也是讲即摆审拢审足慢的，审足慢，话审1年啦，话审2年啦，话立法委员有代志，立法委员都拢做了啊，佮走去做馆长啊，走去做市长啊，伊的案可能拢还没听见这种可能各式各样的可能都有。你看这整体全貌的时候各地方法院。这个各高等法院甲你讲，这安尼，阮着人无够啊，阮一个案手头足侪案啊，很多案啊，阮着无法度啊，我们的速度就这么慢啊。你当司法院的院长，那你啦认为啦你讲办这慢安尼，你会下什么样的指示啊？我想就是如同我刚刚在口头报告里面提到的，案件工作太重。它对案件的进行一定会有影响的，一定有影响。那特别是我们的刑事诉讼制度，它并不是采取所谓高度的集中审理这样子的方式，它有点像，就是有一个日本教授说，我们是采取是牙医式的诉讼的程序，不是那种外科手术式的方式。英美法比较像，他们要集中审理，赶快把这个案件审完。但其他案件就会放着。那你这个案件，这个礼拜审一次，下礼拜或者是下个月审一次，那可能就比较平均。但是问题就是可能会造成每一件案子都会拖比较久。但是最重要的问题是我们现在的就案件的量来看，我们的人力确实是不足。那这个困难度很高了就是我刚刚有提到说，因为有先进建议说要增加。它并不是说增加法官的人数，而是增加助理跟书记官的人数，因为这两个现在两方都很欠缺。好，是这个前一阵子立法院通过法庭的审理爱直播啦，是直播，这你应该嘛了解。是，我了解。因为你如果当司法院的院长，这事情就到你头上了。是，那有没有跟同事同仁大家讨论过说？
啊，这若用直播吼，差不多一年要开偌济。司法院的行政单位是有回复，听起来金额很庞大啦，哦啊，因为你接下来当司法院院长，这个搞不好这个搞下去的这个费用啊，可能会假掉司法院一半以上的医生啊，或者是要增加大概1倍啦，哈，或者将近1倍这样的一个预算，你有什么看法？具体的花费的数字，因为我现在是被提名人了，我现在其实也不方便跟司法院接触，所以也这是一个新的业务嘛，因为最近才通过。那我们在3个月以后，我们要开始实施。那这段时间，我们会做一些配套的规划，比如说报告预算，包括其他的。当然这已经通过啦，吼，啊，照规矩就是恁就爱办嘛，是，哦，恁就爱办。那这个办这吼，你对法官啦，对检察官，对律师，对被告，对证人啊，你觉得这个事情是正面的，还是讲？因为咱定讲什么司法不公啦，吼，黑箱啦，什么啊，这来全部拢甲创直播啦，看恁规阵拢咧讲啥啦。这样子对，好，你较早做检察官，你即摆嘛算检察官，你检察官的立场啦，咱先讲检察官的立场，就是讲直播出去，我这直播出去，可能咧问案的时候，恁就爱温良恭俭让啊咧，啊无你告诉人讲，你上次我在侦讯你的时候，你明明就这样讲，笔录都有，你现在在法官前面既然这样讲，这句话我若讲到这么歹哦，这直播出去，我可能讲检察官你态度好一点，讲话要这么凶吗？你在大声什么？安尼？是。可是这有可能是法庭内底的常态嘛？那检察官被那个被告激怒了，本地拢讲好啊，你拢签，你嘛已经咧侦讯笔录，你拢签律师嘛，拢伫个拢签啊，该法官头前还考金啊，这种有可能嘛？哦，或者是说法官啊看来讲，不是啊，被告，我看到的卷证，这都有啊，而且检察官侦讯你都有啊，你现在怎么在改？要高兴在直播出去，法官你在讲什么东西啊？你讲话可以态度好一点吗？你讲话只是小声一点吗？你这样会吓到我的当事人呢。我这样呢，你认为以后这代志安怎发展啊？代志安怎发展，我即摆无得预测啦。但是这个法都已经通过吼，所以就必须要进行，必须要执行。因为台湾是一个法治国家。是。但是两方面就是讲，伫检察官方面，侦查阶段其实是无公开啦。侦查阶段是袂当直播吼。对。即摆会当直播的部分是审判、法律审甲事实审的部分。事实审原则上伊是无公开啦。伊公开的部分是检诉辩论的部分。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处理起来较无进前预测，遐尼可能麻烦啦。但是，共款有真侪人真担忧吼，真侪人非常忧心，这确实有真侪问题发生。拢做担忧啦，其他民众但无担忧尔啦，连国民党家己嘛担忧啦。因咧话家己的案嘛讲卖啦，卖公开审判，连公开审判都卖搁要直播所以这个部分可能未来啦，你若做司法院的院长啊，包括咱遮的法官啊，我想这嘛毋知影要做心理建设，因为这算讲，较早法官高高在上嘛，坐在顶悬像咱院长坐顶悬，咱这当事人拢坐两边嘛以后法官有问题像咱韩院长赶快讲话咧温文儒雅也不能够生气就是单纯。因为我在看那个宪法法庭的时候啊，我看每一个大法官，大家拢这法袍穿的，拢安尼温文儒雅问问题可是实质上的法院的审理啊，应该无这么温柔啦有时候因为你遇到那个被告。这个有做恶劣的时阵当下嘛会使人生气嘛所以这一块啊，可能接下来你当司法院的院长啊，看大家讨论一下，看这个怎么样让我们的司法人员这个法官啊，要审理的时候怎么样避免在这种直播的过程当中这个心理受创？因为我知道很多法官、检察官下班了啊，叫一般的人拢赶快啦。坐捷运啊，骑脚踏车拢有啦，很多都是这样，因为他
他换下这个他的工作服，就是有时候就一件衬衫的要回家嘛哈，所以这一块有可能在直播出去了，像最近这个因为草啊条长啊，一挂这个法官检察官的相片刻出来，讲用一挂血迹，有一点咧讲恐吓迄个意味伫的，对法官检察官影响都很大，所以接下来呢直播落去了。这一块可能司法院要对这件事情啊，看要怎么样的因应，因为你接掌司法院院长之后，这一题就是你的问题了。是的，谢谢委员提醒。好，那接下来啊，你认为啦国内的政党啊，大家进动嘛进东进的这个竞争啊，那最近也有政党啊，去用解散啊，去甲宪法法庭去用解散主要是交宪法有关的，才会去到宪法法庭，去用解散。你对这种解散政党，你的看法是啥？这个案件，那我记忆中应该是在系属中的案件吧，我不知道是不是系属中的案件。那如果是系属中的案件，就是说他受理以后系属中的案件，我确实比较不好在这里就这个案子发表。你安尼回答就对啊，我足惊你去甲我回答，这个案的唔通，个案唔通回答，因为你啊唔知你去回答，你会讲唔对，讲唔对这媒体大家拢知的，会变标题。是啊，你讲这个进行中的案子你没有完整的资讯，无法度回答。但是宪法法庭解散政党这个事情，你总可以评论。宪法法庭解散政党，不管这个进动伊的理念是啥，加侪人讲，哎呀，你这个宪法法庭的大法官怎么可以把人家的政党给解散呢？这个事情你的看法？这个案件是宪法诉讼法所规定的受理案件之一了。那至于到底要怎么审理，我想要看这个政党他的作为，他过去的一些主张，还有没有什么实际的行动，对于民主宪政或对国家有危害。那如果有这些情况，有可能被宣告违宪解散。那如果没有这种情况，那就不会被解散，我想就会被驳回。好，最后再问一个课题啊，就是关于这个通讯投票不在籍投票的题目啊是。那这些当然有可能被设定到部分的族群，也许是部分的工作、部分的族群、部分，就是说它不是全面性的这个通讯投票啦、选举啦通讯投票不在籍投票，它可能会被设定因为某些因素，所以它被设定某一些族群、某一些工作、某一些什么，这些人可以不在籍投票，他们可以通讯投票。那这个事情啊，如果站在这一个你是一个大法官，按照宪法的角度，宪法就是我们每个人选举罢免创制复决嘛，那大家都要平等嘛，对不对？大家都要平等有一些人可以通讯投票不在籍投票。若是讲全面开放啦，反正我就想我大桃园，我讲我就要去绿岛投票啦，你就甲我的票摕去绿岛就对，我就是要去遐投票，因为投票迄天我要去绿岛佚佗啦，所以我就去遐投票了。如果去特定的设定了部分的身份、部分的族群，这样在这个宪法上，你的认定咱大家拢讲过了可是有一些人因为一些新闻所以他被设定，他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跟别人不一样的这一个这个权利或者主张，这件事情你有什么看法？理论上来讲，我想人民都有投票权，但是并没有指定在特定地区投票这样的权利了。那当然，这个议题应该是由中选会去考量。那有可能这种案子会到宪法法庭来，所以呢，我现在我也比较不方便去提说这种主张到底是做法到底是违宪还是不违宪。那基本上，法律有给一般人民这样的就是在一定的地点投票的权利了，也已经有给他这个权利。但是是不是一定要在特定地区投票这样的权利，
这是不是宪法保障的权利？我想这会有一点讨论的空间了。好，这个就是直接再讨论了哈。是。好，那这个谢谢你今天参加我们的审查会，也祝你这一个审查的最后投票结果能够过关。谢谢，谢谢，谢委员。好，谢谢王一川委员询问，也谢谢我们蔡配提名人说明。